大家好，我游刃有余，今天一样来到渔人码头。那现在时间大概快接近7点，因为我刚下午起来的时候碰到下雨，系统说不会下，结果淋湿了，全身湿哒哒。然后现在刚来，然后潮汐的话，刚6点应该是最满啦，所以原则上如果没什么问题，我应该会到早上去的啊，因为上次就还 OK 嘛，起码都有鱼咬，所以这次就去选择来这。希望会比那一天好一点，有比较大的雨。然后今天平日，然后可能也因为下雨啦，全部都没有人，空的。那希望今天有可以带回去的。好，那现在我开始绑杆子了。各位，我来介绍我今天的钓饵啊，就是2盒剑虾，然后1盒全年的白虾，然后在那一天我们钓完的大概超过半盒的小卷啊。那雨还是一阵一阵的，虽然我已经有点湿了，但是。钓鱼人嘛，加油！各位，我大概钓2个小时了。那目前这2根长竿，就是小白跟小红，都是用3连钩，然后基本上白虾完全没小饵，然后虾仁部分是有咬，但也没有那么好。那小的那根的话，我是用小卷嘛，那基本上每竿起来都没有饵了。那单钩，3环单钩，所以我真的不知道，今天真的是跟那天差蛮多的，真的没反应啊，也不知道待会竿槽底。到反掌会不会有反应？因为现在大概10点多嘛，那12点应该会推到底啊。希望接下来会有讯号这样。各位中雨了。不大只，然后怎么拉力这么大啦？我都傻了。它刚将，我以为还蛮大只的，你知道吗？各位，实如一只，它不大只啊，小朋友而已。刚才开虎了，就去先放生喽。各位中鱼了，蛮拉的呢，不知道大不大，应该是不至于啦。哇 ，nice。大只的哇，夭寿哇，真的这只有大哇！天哪，要破纪录了这只！各位，这只真的好像没钓过这么大只的，我量一下，那个头超大，
我没钓过那么大只的沙毛哎。对啊，那个头我吓到哎。你自己看它那个。对啊，不是啊，我没钓过这个头那么大的啊。哇，破30啊！各位，31公分的沙毛，真的我没钓过头这么大的呢，蛮大只的，好扯哦！各位这有毒哦，要注意哦。各位，我们再度开湖了，基钓开湖，很准。真的是沙毛哎，小只沙毛。就看它抖动的感觉就知道了。各位，开湖了，起码开湖啦，还会有机会的。各位，中鱼喽！螃蟹啊，螃蟹4点的吧？对啊，对啊。4点蟹只，容易。哦，这个蛮大力的哎，不会掉了吧？不会吧？没了，停了。还在。哦，在，中鱼了。拉的是还算漂亮，但是怎么没有感觉很大嘞？不要沙毛，拜托。哎，不是沙毛，石鲈，各位。各位，终于又开湖石鲈了，真的拉的还蛮漂亮的哎，可是怎么没有很大嘞？中鱼咯，我光后，停了。感觉还在，有了，中了，对，中了，哦，稍微会挣扎。哇，好像沙毛，又是沙毛，唉，会挣扎的沙毛，啊，我吞钩了。各位。小竿开湖了一只石斑，因为我今天带这只小只的，就是专门钓前面的肉粽，然后终于开湖一只了，然后也没有很大啦，大概我看一下。好不容易，好久没有中石斑了，终于又开湖了。各位，现在就是钓石头这边的啊，就
目前就反应比较好，然后也有反应，然后又开始下大雨了。我待会可能最后一杆了啦，这杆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再一次石斑。那它有反应，但是好像一直还没中够。然后现在风很大，然后一直喷雨，希望它会关下去。那刚中那一只是，因为我放着嘛，我没管它嘛。刚那一只是，它有一个弯度，没有一直抖，所以我不知道有没有中。然后收就是有点卡底，然后一拉，出点力拉它就起来了，结果竟然石斑。很久没中过石斑这个东西了。然后这个都是，因为我今天这根是完全掉小卷的。然后有反应，不知道有没有机会。然后等它待会如果吞钩有大弯，我再来拍，希望有机会。大家，这个是我的最后一杆。那因为今天湿了又干，干了又湿，真的有点痛苦。然后现在风还蛮大，然后又一直飘雨，所以撑不下去。我觉得再撑下去可能会感冒。那今天其实就断断续续啦，没有那一天好。但是今天多了一个新鱼种嘛，那起了一只石斑。那大家记住，别忘了订阅、分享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那谢谢大家，大家拜拜喽。